以前当一位单独的萨尔萨舞者需要训练的时候，他所能做的一切就是练一练他的 shine、他的 tour 或者他的 style。今后所有这些都属于过去了。现在这套 Salsa Personal Training DVD 将使您不需要任何的舞伴而进行 figures practice。您可以练习你的手背运动、脚步以及 Casino 式的手背与脚步的协调。您已经知道了我们这套发明的基本原理，现在该您上场了。DVD 的组织简单而合理，对于每一个套路，我们配合了一系列的练习。您可以在你的电视机前面来做这些练习，可以根据你的要求一直重复。根据你的水平，你可以单独的、慢慢的，或者用配有音乐的正常速度进行练习。当然，如果你有舞伴，你们也可以一起随着音乐一起练习。这一套有2个 DVD， 一张是用于初级到中级的水平，一张是用于高级水平。在每个 DVD 里面，巴特斯先从一系列的热身开始，这些练习依靠一根系带，以真实的剧本salsa运动为基础。他们是为了提高你的灵活性、柔性和你的速度，开发手背与音乐的协调，手背与腿部的协调。然后巴特斯将演示给您看怎样用2根系带来练习 Cuban salsa。对于每一套路都有2个版本，双人的和单人的，我们会告诉你他们之间的联系。所有这些套路演示都配有音乐，以及在 Watch and Learn 版本中还有慢翻演示。跟随 Patrice 做一套完整的套路，您还可以测试你的学习进度、你的风格、灵活性等等。所有这些都归功于 Patrice et Juliette de Salsa à la Cubana。他们发明了一种叫做 Salsa Personal Training 简单而又神奇的个人训练装置。它是使用1根或者2根系带取代舞伴。用这一简单的办法，您可以无限的重复的运动练习 Cuban Salsa Figures。现在看一看这系列运动，如果你的舞伴不在身边，你也可以用这种方法来训练。是不是有效呢？看一看 Patrice et Juliette 仅几个月的训练的结果，确实有效。就像你看到的，你也可以在你自己的家里进行这样的练习。这套 DVD 可以是2个不同的方式来使用。您可以用 Watch and Learn 的方式，也可以先看再练。这是一个 DVD Salsa is Good 的产品。在每一个套路里，每一个动作都有计时刻度，重复不断的循序会让您根据你自己的节奏进行练习，随时随地，只要你愿意，只要你想做。所有你要做的就是跟随 Salsa Personal Training 的 Salsa a la Cubana。